Julia.你干嘛又要欺负小菠萝？我看见你欺负他了。爹，你又干什么呢？又准备打架吗？走开！走开！快点啊！走快点！在这里干什么？草莓，草莓，小菠萝。有点桃子，帽子呀，有三只帽子呀。哇！待会拿好吃的给你哈。哇！你在这里带小鸭。哇！听到了吗，你们？给你吃。青椒鸭，你不要欺负小鸭。青椒鸭，你不要老是欺负小鸭。你们，等一下啊。真是讨厌，你们是谁家的鸡啊？又来这里偷菜，这些菜都被你们吃光了。又要下雨了，苍井鹅。
还要吗？别人家的鸡把我种的辣椒吃得这么惨，这些小白菜都被那些鸡吃光了。把这个地方围起来了，应该不会再来了吧？行，给你吃，快吃，给你们切好了。你多吃点。你们同一天出生，你看你这么小一只。